Hello，小熊熊、柔柔，大家好。爸爸今天要跟你们分享的故事是 This plane 就是飞机 ，airplane。我们赶快来看故事。This airplane is made of paper， 这是用纸折的飞机。你看，这是 hot air balloon。这一架 airplane 呢是在跑道上在 taxi， 然后这一架滑水机它是在水上滑行。This is a passenger plane， 有好多 passengers。然后 this airplane is a carrier plane， 它 carry 很多 containers 货柜，要装进去这里面它的肚肚里。这架飞机呢，在地面上的时候呢，在加油，加机油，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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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然后这一架飞机呢，是在空中加油，这油从这边送过来，咕噜咕噜咕噜。这一架飞机呢，它有螺旋桨 propellers， 啪啪啪啪啪啪，然后就飞上去。然后这一架飞机是喷射机是用 jet 用喷射的，空气从这边进来，从这边出去，就飞起来咯。This plane is slow， 它飞得很慢 ，slow。这一个飞机是 jet， 它可以飞得很快，好快哦。这架飞机呢，它会喷烟，然后它的烟呢会留下一个 message， 一个讯号，它也可以写字哦，像说 I love you， 还有 Happy New Year， 或是 Happy Birthday， 它都可以在空中上写字哦。这一架飞机呢，它在空中呢送货，然后这些货呢是用降落伞 parachute 送到地面上去。这一架飞机呢，它会 pick up water， 它去河流或湖上捞水，然后森林火灾的时候，它就去洒水。这架飞机呢，它快要降落了，你看它的 landing gear 轮胎 tires 都出来了，它要准备降落咯，要 land 在这个跑道上面，它要 land。那下次再讲故事给你们听哦，拜拜。